OK， 今天为大家介绍这款声卡是克索斯 P10全能型 USB 外置电音声卡，适合台式机、笔记本一体机通用。大家来看一下，当我一说话，这个中间的克索斯 logo 它就会不停的闪烁，可以变换颜色。同时看一下下面有3个触摸钮，在这里。这3个触摸钮有什么功能？它可以根据你自己的使用习惯，把它分别设置成为麦克风声音增大、减小或者静音，也可以设置成为音乐伴奏增大、减小、静音。当然，提醒大家一点是，这3个钮千万不要随便去设置，因为在你不熟悉这款声卡的特性的时候，你去设置了，万一在你使用唱歌的喊麦的时候，你不小心触碰到了，比如说这个设置成为监听音量、静音，你不小心触碰到了，它就会突然就没有声音了，到时候你也不知道出了什么问题。所以这3个触摸钮你最好是使用比较熟悉以后你再设置。这款声卡它拥有混响 K 歌、电音、变声、电话音、环绕、魔音等等全套特效功能，同时它后面有耳机、耳塞以及3个麦克风的插孔，功能是非常强大。同时也增加了一个接地线去杂音的功能，因为有的家里是没有地线功能的，就会产生静电，导致一些杂音的产生。接下来我就来演示一下它的这些功能。首先听到的是电话音，你好你好 ，Hello， 然后是变声，欢迎使用克索斯 P10声卡。还有回音 ，Hello Hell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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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， 魔音，你好你好，环绕，爆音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跟着音乐的节奏，我们一起嗨起来！爆音主要是喊麦使用的比较多，还有电音，电音是要根据每首歌曲不同的基调选择合适的基调才能够使用好的，当然也不是每一首歌曲都能够使用电音啊，这个要自己边尝试一下。还有就是闪避喊麦效果，接下来我就用一首很老的歌曲来试一下这些功能啊。首先听到的是闪避效果。欢迎使用克索斯 P10声卡，现在就使用了闪避效果。当我一说话，背景音乐就自动变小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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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喂喂喂喂喂。同时这上面的灯也一直在闪烁。你好像春天的一幅画，画中是满山的红桃花，蓝蓝的天好了，轻轻一把，花瓣飘落你身下。画中呀是不是你的家？朵朵白云惹空下，哥哥心中的九妹你知道吗？是我心中那一幅画。九妹九妹漂亮的妹妹，这是正常唱歌，下面是用电音。九妹通红的花蕾，口红的花蕾，九妹九妹可爱的妹妹，可爱的妹妹，九妹九妹心中的九妹，九妹九妹漂亮的妹妹，漂亮的妹妹，九妹九妹通红的花蕾，口红的花蕾，
变声效果，魔音效果。当然，这些特效你可以在不同的歌曲当中适当的穿插进去，味道就不一样了啊。今天使用的麦克风是韵魅 MC-K7 的专业麦克风，电话音。借着桃花依旧放，离去已不再弄桃花。悠悠的流水和那空空牵挂，伴着那淡淡云霞，不知离远方在何方，思念是我对你的表达。红红的脸颊带着点点的笑，在梦里隐隐缠绕。九妹九妹，漂亮的妹妹，漂亮的妹妹，九妹九妹，通红的花蕾，回音。九妹九妹，可爱的妹妹，可爱的妹妹，九妹九妹，心中的九妹，九妹九妹，漂亮的妹妹，漂亮的妹妹，九妹九妹，通红的花蕾，通红的花蕾，九妹九妹，可爱的妹妹，可爱的妹妹，九妹九妹，我的九妹，九妹九妹，漂亮的妹妹，漂亮的妹妹，九妹九妹，通红的花蕾，通红的花蕾，九妹九妹，可爱的妹妹，可爱的妹妹，九妹九妹，我的九妹，九妹九妹，我的九妹。好了，今天的演示就到此结束，Thank you。